象廣播地帶。大家好，我係 PA 巴蘇小豪。今日我會表演一首何思瑤第一首《詠鵝落賓鵝》，曲項向天歌，白毛浮綠水，紅掌撥清波。第二首登過雀樓和衣換，白日依山盡，和何日海流，欲窮千里目，更上一層樓。第三首春曉萬浩然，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